这核酸检测的，看这个前面都看不到头了，好多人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田。前面去菜场买菜，那个不让我进去，说我这个健康码变成黑白码了，就是超过72小时了啊，已经是96个小时。我自己都没有注意啊，忘记这个时间了，然后又来做了一个这个核酸检测，要过一会儿才能进入这个公共场所，所以我也不等了啊，去那个马路边上看看有没有那个就卖菜的，随便买一点啊。哎，帅哥你来了，有啥好货？都卖空掉了，我来的太晚了。黄鳝漂亮了，黄鳝、甲鱼，这个六黄吗？啊，对，六黄现在怎么卖的？30块钱一斤，好像也没别的东西了，只有这六黄了啊。这包起来的是几只大的是吧？大的给你这么多，给你40块了，我这是少不了60的。哦，大的小的，大的价格高一点是吧？我进价就45，这个。哦，这个大的好像是比那个大好多哦，就贵10块钱一斤，等于是。我是卖60的，给你40，没了。嗯，那弄个几只吧，没有死的就可以。我是这么多。公的还是母的这个？公的。都是公的。母的也有哈，也还好的。嗯，一斤都拿着吧。一共几只啊？6-7个。一共7只是吧？嗯。7个就7个吧。好。那43好了，44.8啊。得一斤多一点。嗯，一斤多一点。来的比较晚了，摊位上都没有多少货了，就买了几只这个六月黄。现在呢，正好是吃六月黄的季节，我准备给它做一个香辣蟹，再买点年糕放在一起烧啊。这个六月黄呢，就是没长大的那个大闸蟹啊。这个是这个六月黄呢，壳软，肉鲜，这个肚子上呢要给它先刷洗干净啊，那个大的刷子把它刷刷干净，再来准备一个土豆，把皮给它削一下，削好以后呢再给它冲洗干净，我们再准备一个洋葱、线椒。今天买了7只六月黄，我准备给它做成这个干锅香辣蟹，这个里面材料呢可以自由搭配，挑自己喜欢吃的放就行了，像莴笋呐、还有那个就是花菜啊，都可以放的。我今天准备的是这个年糕、土豆、洋葱，这个是线椒，不辣的，就增加香味，然后葱姜蒜就可以了。大家接下来看我怎么做。我们先把这个土豆给它切一下，因为这个年糕是条，土豆呢我们也给它切成这个条状的啊，这样好看一些。还有这个土豆啊，一定要挑黄心的买啊，白心的那个不好吃的。加点水给它泡洗一下，去除里面的这个淀粉。洋葱再给它切一下，洋葱我们切成那个块就可以。生姜给它切成丁，蒜子稍微改小一点，线椒给它切成圈圈，葱给它切成段。谁跑得最凶就收拾谁啊，这只跑得最凶的我们先给它处理掉，用刀从它中间给它直接切成两半啊。我们看看里面这个黄怎么样，大家看一下，还是蛮黄的，非常漂亮。全部切好以后呢，我们再准备一点生粉，把这个六月黄的这个切口的地方呢沾上这个生粉，待会上锅煎一下呢，它里面的黄它不会流失啊。再把这个土豆控干水分，刚才这个裹蟹剁出来的这个生粉呢，我们给它倒在里面，然后拌一拌，这样下锅煎一下呢就成薯条一样的了啊，然后再跟蟹烧是最好吃的。锅里先少加一点水，水开以后呢，我们先把这个年糕下去给它烫熟，水再次开就可以了啊。一开以后这个年糕就飘上来了，这种呢叫嵊州年糕啊，都是切成这种条的。然后锅里我们再给它稍微多加一点点油，油温大概5成热左右的时候呢，放了这个土豆给它煎炸一下啊，先不要翻动它，就让它这样转一转，保持这个受热均匀就可以了。这一步炸好以后呢，就是跟薯条其实是一样的了啊，已经等于是外表脆里面糯的了啊。土豆啊煎好以后要缩了不少的啊，大家看到这个表面已经焦黄，形成一层酥壳了，用这个铲子呢敲上去会有点啪啪啪的声音，有点硬硬的，已经就这样就差不多了啊。这个是已经断生了，直接可以吃了，沾上番茄酱，我们先给它盛出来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把这个蟹给它下锅煎一下。全部给它这种接口的地方煎到这种定型就可以了啊。我们先给它盛出来。锅里留底油，先下入这个葱姜蒜。葱姜蒜料头用小火先给它爆香。煸到这个微焦，它这个香味也就出来了。一勺这个香辣酱。
小火把这个香辣酱给它炒化，炒出红油。这一步的目的呢，主要把这个酱香味给它炒出来，然后把土豆下进去，年糕也下去，给它稍微翻炒一下，洋葱也给它下锅，加一加这个锅里料酒已经很多了，稍微，然后给它加一点啤酒，再来加一点这个生抽，来上一勺盐，糖来个两勺，加一点胡椒粉，这个啤酒不用加太多啊，稍微有一点就差不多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放入前面煎好的蟹，给它翻炒一下。我们这个锅小，一般都炒不开了，把它裹均匀，在锅里烧个差不多一分钟左右。我们放入这个青线椒，再给它冻一下啊，防止这个年糕粘在锅底啊，因为这个汤汁我们没多少的。翻炒一下，我们就可以出锅了。这种要什么程度呢？就是有汤，然后不见汤这种感觉就可以了啊。出锅，又是满满一锅的，撒两颗香菜在上面。再来切上一把这个香菜，我们做个凉拌菜。这个是买来罐装的那个茶树菇，它已经是有味道的啊。我们还可以少加一点点味极鲜，香油滴几滴，再给它拌匀就可以了啊。我尝尝啊，好吃啊，这个菜下酒不错，而且特别方便。我就炒了一小口这个白椒菜，多了也吃不掉了。我们啊，先整个蟹还是什么尝尝来？蟹。来，我给你挑一个。这个是年糕，上面一个年糕在上面。你也整个蟹尝尝吧。今天蟹我觉得烧的挺好吃的，不光是颜色漂亮，味道我都好香。今天这个土豆啊，没有出水，直接就是油煎，煎过比出水更香一些。煎过香。它糯糯的，是不是？它煮过以后呢，再烧，感觉有点面碎，好香。不加一滴水啊，全部是加啤酒的，还有大半罐，我给它喝掉。挺有肉的。这次买的这个蟹好像没上次买的那个那么肥，上次买那个满里面都是那个黄哦，这一圈都是黄，那给你吃了。好吃就行。好吃就行，那有黄不是更好吃吗？这个稍微小一点点哦。这个肉啊还是挺肥的。这个时候钳子你还咬得动？
等它长大以后，这个钳子咬都咬不动，硬邦邦的。快点干掉啊！现在还有点软的哦。嗯。我觉得里面这个土豆跟年糕比这个蟹还要香。这里面的蟹呢，等梭子蟹上市以后，用了梭子蟹也可以的啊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啊，感谢大家支持。